Hello，Hello，hello， 大家午安。请问一下，你们刚刚看到我的脸有没有吓到了？还是现在比较丑？我想这个是蛮重要的，跟沟通有关系的一个。其实，你们有没有发现，疫情以前，大家都看戴口罩的人，都会认为人比较漂亮、比较帅，所以很多人看那些 nurse 会觉得，不好意思，以前大家都看戴口罩的人，都会觉得。没有那么好看，因为戴口罩代表你们是有病毒的，所以我们会觉得哇，这有点不好看的。现在因为疫情的关系，大家都已经习惯戴口罩，所以我们觉得人比较好看。那你们看这边左边跟右边，你们应该自己会想大概这个人是怎么样，看起来很漂亮哦。那其实也不见得，每个人的脸不太一样。我想你们应该有遇到过这个问题，就是。跟朋友沟通还是跟客户沟通，三年就一直戴口罩，以后口罩拿下来，你会觉得，怎么会这样子？都没想到了，对不对？我觉得品牌也是这样子，我们的人的习惯是看到一半，我们的大脑会想，哎，另外一半大概是怎么样？那问题是，如果我们要做品牌，尽量是我们要控制整个脸，不要让客户去想下半年是怎么样的。不要让客户控制这一部分，是我们自己要控制。你们是品牌，你们要控制。包括一些 logo， 如果设计 logo， 你们有没有发现这个好像是一个蛇呀？但是没有画蛇，我们只有看一半呀。所以我们这边目前，我这边想要提醒大家，就是做品牌不见得是做上班脸 的一个工作。好。那不好意思，因为这边没有字幕，没有英文字幕，我看不懂中文啊，所以我想你们都看得懂我要讲的意思，是不是？好，好，应该人们不以后不知道。好 ，OK。问题是现在我们这个时节是越来越不信任媒体，不信任政府，不信任品牌，有一个很大的 trust 的问题。我们看一下，其实。真的新媒体跟新政府真的几率其实真的蛮低的。那我相信如果你们去看你们要去订那个 B&B 一个大饭店以后看五颗星你们应该不会相信他们了对不对 ?4.5 比较能相信的。所以要怎么去让我们的客户我们的消费者是我们的通路信任我们这个是我们真的要花很多时间去参考。好，这个我有些会跳过，因为我相信每次来演讲，大家都会拿剩下一分钟的。OK， 好，这个不好意思，我怎么会？我要到上一页。OK， 好，这个我要给大家看啊。我刚刚讲的一样，你们这边看到什么？水果哦，对不起，啊、哦。啊，我再看一次，你们看到什么？没错，我不是不小心掉下来的 ，OK， 是故意的。这个艺术家蛮特别的，他每次画的这样子，但是放过来就会变成一个脸。那目前我们看到你们的品牌，客户看到你们品牌，他们是这样子看你们品牌吗？还是这样子看？因为看你们品牌有很多角度，一个是在线上看的，一个是在展览看到的。一个是面对你们的业务来看到的，每一次遇到的 information 会不太一样，那从设计的角度也是，我们都是人，所以我们看产品，我们希望有时候是可以看到人的脸，对不对？所以刚刚我们看车子，你们有没有发现车子有点像脸，对不对？你们会不会发现 BMW 看起来是一个很凶的车子，而且最近它的尾巴就越来越大，对不对？好像越来越凶，还是因为我住在台中？是吗？不知道。但是其实你们看 ，Mini 其实一直都很可爱，所以其实每一台车也有自己的个性。他们有没有故意的这样子设计，我也不知道啊。但是我想，不管你们是卖机械，像我的好朋友 Stanley、Milas 他们的机器，它的外观也会影响人的看法。日本产品其实看起来比较可爱，德国产品好像比较大、比较凶。那台湾是怎么样？其实目前看不到脸了，看不太清楚，你们看，这是 BMW 越来越凶。好，我觉得比较恐怖的是特斯拉，特斯拉有点像 Star Wars 的 Stormtrooper，
好像已经不是人，好像机器人。那这个是我们现在要开始往的方向。等一下我会稍微提一下那个 ChatGPT， 我想大家都听过了。呀，这个是新的趋势，已经这个人的地方已经稍微不见了。好，所以呢，我觉得台湾目前是这样子，人看东西他们就会看产品，但是看不出来旁边的个性啊，我们的承诺啊等等的。这个我跳过了，因为怕会被骂，讲太久了。正常的，每年都这样子。但是我要到下一页，是这样，不要扣时间了。你们看了、啊。是我要对哪里的？那边。所以现在时间还在算时间吗 ？OK， 我就是要跟你们分享一下一些最近的一些趣事。沟通其实有一部分是用看的，沟通有一部分是用身体，有的时候也是用声音，对不对？故事，我们讲故事。那其实如果你们真的去看最后四十年的趣事，四十年以前。我们用的字比较多的是比较跟逻辑有关，是原来这对不起，四十年以前在这边是跟逻辑比较有关的。我想二十年、三十年以前，我们要介绍我们的品牌，我们会说我们的品质最好 ，quality 很好，以后我们的 QC 怎么样怎么样，对不对？但是最近有一些大变化，是大家都会比较想要用 intuition 的方式来沟通，所以品牌故事，我常常来高铁站这边有一个海报，我忘记。公司叫什么名字？怕他在看，但是是卖传统产、卖传统的机器。以后老板出现以后就这样子。这个现在已经不是一个故事，已经不是故事。我们现在想要的是比较，就是 imagine wisdom， 像讲故事的感觉。所以沟通要注意。你们看一下，大品牌已经是开始往这个方向了。现在我们不讲鞋子，我们不讲公司，但是我们在讲。我们希望什么？我们的梦是什么？这样子， yeah? 所以不管你们是做 B2B、B2C， 要跳过，就是不要用研发的角度来去介绍公司， yeah? 不要说 My product is best in the world、yeah?。有没有发现，就是很多应该是选举是明年嘛？明年我相信要开始选举的时候，应该有的人会出现这样子拍照，就这样子。还是那一个 baseball， 对不对？以后就是肚子有点出来，对不对？大家会说你根本不会大，因为你拿这个干嘛？你在跟我讲什么？你要 promise 什么？ Yeah? 所以我们要多想一下，我们故事要讲什么？ Yeah? 好，那问题是现在我们没有在控制我们的品牌，所以现在我们的品牌可能是控制到这个阶段。所以可能在内部我们说哦，我有 logo 啊，我有闪表啊，我有目录啊，我有 website， 但是谁在跟别人介绍你们公司？很多是 KOL， 还是你们的行业的一些专业的人，可能会上 YouTube 以后做一些分享，介绍一下你们产品。所以现在越来越多品牌没有办法自己控制他们的自己的品牌，这个 power 已经抛掉了。我不知道这边年纪有些年纪大，有些年纪小。我是算是年纪大的。你们知道 Kylie Jenner 吗？有的人不知道。可是 Kylie Jenner 其实她 IG 你们看，她有2亿多的 follower。那有一次她在 FB po 在她的平台 po 就是那个 Snapchat， 她说、你们可以看一下她写什么。她就是 Snapchat 还有人在用吗？哦，好无聊。他讲这一句，你们看他的那个在 stock market， 他的股票，他讲完这一句，他股票的价值就掉这么高，好恐怖啦！你们投资这么多时间、那么多钱来去做品牌，以后这个人根本没有办法控制。所以我觉得现在也要开始把这个品牌拉回来了，呀、所以我要替 ChatGPT， 很多人都在抢 ChatGPT。对不对？如果你们想要多了解 ChatGPT， 我这边有一个非常好朋友是一起来，就是 Ken 这边，他是应该是台湾是算是蛮了解 ChatGPT 的一个专业的人，而且会讲中文的，比我好。ChatGPT 其实大家都在讲，你们知道最恐怖是 ChatGPT 大概有多少时间？你们什么时候听到 ChatGPT？
两个月，其实不到两个月，你们可以看，它有1亿多的使用者，大概他花多少时间？这 ChatGPT 应该是36天开始，36天以内就已经有 100 million user。我们看一看，看一下那个网络需要多少时间，手机需要几个月，广播也要几个月，电视好几年了，一开始的时候。所以 ChatGPT 是非常非常恐怖。各位，我跟你们说，明年我们来这边讨论的，我们这边的做法会完全不一样哦。Yeah? ChatGPT 不是 Google， 不是说哎，麻烦你帮我写一个品牌故事，不是这样子，因为它只能去找已经有的资料。所以未来我们真的要去做一些想法的改变。那目前我们花蛮多时间，其实很多学生很开心有 ChatGPT， 要写功课上 ChatGPT 说麻烦你帮我写功课，然后他说、哦、全部都写了。所以比如说有些大学他们已经发明自己的系统，说这个好像是用 ChatGPT 的，一定会这样子。因为我想很多人不太知道要怎么用 ChatGPT， ChatGPT 最重要的是要怎么去问问题，要怎么去教 ChatGPT 帮我们给资料， 要用怎么样的方式。好，不好意思，中文不是很标准哦。这个有些什么？ OK， 我知道了，我就是要听你讲。OK， 所以如果我们要把品牌回来了，那个 power 要回来了，我们不要只要用 ChatGPT 来沟通。比如说这是我这边前几天我是上开 ChatGPT 说，请问一下、那个 North Face 有没有很 authentic， 有没有很正式，然后他写这些哦 North Face 是一个很正式的一个品牌，哦那么快，是一个很正式的一个品牌等等等等等等，其实他也没有去提这个。你知道前去年去年他们有开始高，这开始说我们不买、我们觉得那个世界很不环保啊，就是 oil company 很烂啊，因为就是在 pollute 我们的世界。那后来就是有一个美国公司是卖油，卖 oil and gas， 他就是放一个 poster 写，其实 North Face 的产品，如果你没有用 oil 就没办法做，所以你的产品其实也是不环保。但是我问 ChatGPT， 他也不会提这个。你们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要稍微小心。好，所以各位，我在想，如果你们现在想要换工作，你们在公司觉得哦不知道要做什么，还是你们行销部在想要怎么去准备 ChatGPT， 我觉得有一个机会是你们应该要开始学这个 prompting。如果年轻人刚考大学的时候可以学 prompting， 我相信工作机会都会来了，只是大家都会。最会想要的，哎，弟弟，你来这边，在我行销部，你帮我设定一下 ChatGPT 要怎么用，要怎么问他们，要怎么 prompt 他。这个以后不需要 sales， 不需要售后服务，什么都不需要了，不要吓到了。但是真的是 ，the world is changing。OK， 另外一个是我们在讲我们的故事，我们真的要用正式化。所以比如说，这个是我们很久以前的一个客户，但是卖。布料，就用手胶品来回收。那你们看这样子的照片，也不是那种，呀，也不是这种，呀。我们就是，如果我们说我们是很环保，那你用嘴巴讲好，那你脱衣服看看，你要答应人家说真的，我是很注重环保。因为我为什么要讲这个？是你们去这间公司，在桃园去这间公司来体验一下，你们会发现它的灯其实也不会打开了。是有人在，他会开，然后他们中餐，他们吃的东西都是自己种的，所以其实整个公司就蛮真的是很蛮环保的。好，我昨天在跟我的好朋友鲜麦老板，你们知道鲜麦吗？卖芋头酥，在台中。其实鲜麦他最近就是有一点 complain 说啊，我们的品牌只是在 social media 都拿5颗星最多，其实很多人很喜欢的。但是有的人只是会稍微 complain 我们的品牌，他说：“哎，前几天有一个人，他就是写一些真的不太好听的。他说我们公司怎么样怎么样。”我说：“那你怎么回答？你是用 ChatGPT 回答吗？”说：“对不起，你的问题，谢谢你的意见，我们会想办法。”就其实你们会不会发现很多是这样子？他说：“没有，我自己回答的。”你看他写这么多，那对我来讲，如果是消费者，我看这么大这么多，其实他没有写他的名字啊。他没有写他的名字，他写那么多，
我会觉得，哎，这间公司真的很 care authentic， 很 care， 它不是那种假的品牌。但是以后有 ChatGPT 可以这样子。好，好，那因为好像你们要准备跟我说时间到了，所以已经到了吗？好吧 ，OK， 那我跳，我可以直播一个 ，OK， 那我最后三页好了 ，OK。那如果你们说在线上，我们可以试用一些专业的人来介绍我们品牌，一些 KOL， 大家都知道 KOL。如果KOL 他有10000多人以上的 follower， 一般的人就是互动的，其实几率也不高，就是1.78%。如果 KOL 是1000多人到10000人的 follower， 只是互动要4%，是好一点的。如果你们知道现在 micro KOL 只是1000人以下，其实你们可以看搞到8%。所以各位，我觉得有时候你们去招明星，不管是李克太太啊，还是谁谁谁，这么多人不一定会成功，因为大家都想要相信人。我们已经3年疫情的问题都保持距离，我们现在可以拿口罩拿下来，说不定可会吓到，看脸我们会吓到。OK， 我知道你要麦克风，你要赶快，好，好。82%的意思是什么？是如果小小 KOL， 所以1000人以下的 follower， 如果他们推荐产品，大概82%的 follower 会愿意卖他们推荐的产品。所以沟通其实要用很多很多角度来去思考。好，我今天大概是要讲这个。那另外一个是也要补充，就是提醒一下你们的员工，因为等一下我们会讲一些公司内化的，我觉得要提醒一下员工来去推荐你们的品牌给顾客。因为如果像星巴克，如果他自己推荐星巴克，他是员工，我更会相信他。好，所以大概是这样子。好，那跳过跳过。那最后我就是看看你们有没有听得懂我在讲什么。好，我们做一个小小的 test， 很快。请问这边你要写什么？要讲什么？什么？对，共气。还有呢？我好要想那么久，还是已经在睡觉了。好 ，OK， 好，最下一个 KOL， 我们刚讲的，1000个以下，没错。最后一个问题，同仁，好好，最后的问题 ，James， 不是 Subcom 吧？我们是一个团队，不是人。好，谢谢大家，不好意思。